现在呢是南澳洲阿德雷德的冬天，那我的老公 King 他订了1吨的木头到了家里哦，我跟3个小孩啊，哇，一起搬这个1吨的木头搬到仓库里，好辛苦。来看我们要干嘛？那首先呢，先请我们家的老大把柴炉内所有的灰烬通通都去除。来到 Jessie and King 的频道，今天呢 ，Jessie 邀请 King 来教大家室内的这个 fireplace 怎么生火。其实大部分华人都不太熟这个。King 记得我第一次生这个的时候也很好笑，但是就不提了，不要让大家取笑我。OK， 其实生这个方法很简单，它的概念就是从细到粗。就通常呢，你会先抓一把就这样的枯树枝，枯树枝放在正中央，最细最小的，就是对呀、啊，让它就是那种一点就会燃的树枝。哦，了解。哦，这有什么名称吗？这通常叫做什么？通常叫做 kindling 啊。哦 ，kindling。对啊，它这些树枝其实只是我们买。Bonnie's 好像有卖一整袋都是这种小的 kindling。就像类似像这样哦，对对对，他卖这种木条，所以就拿一些很易燃的小树枝放在正中央，然后用 kindling 呢稍微搭一下，搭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要让它有空气流动，就最好搭成三角形，了解，让它有一点空气可以流动，然后呢，搭好以后呢，就可以拿个，如果你有个火种，你想要用火种也可以，那 King 是发现呢。免洗餐具的木头，非常好用。它很容易点燃吗？哎，真的耶！那还买什么火种啊？家里这一大堆。我真的觉得有时候人家外卖送的都不知道怎么用，有没有？对，我就留下来，原来可以点火。哇，太聪明了。那就先把它点起来。点起来之后呢？先等你放的那几根 kindling 烧起来以后，再开始放大的木头进去。了解。现在不要放，现在放太早了。所以要等到上面架的那个也都点燃了，才可以放大木头。就是由小到大嘛。你要先让小的先烧起来，再慢慢加。那为什么我们现在生火之前，刚刚要把那些灰去掉呢？这个问题有点蠢。为什么？大家不知道为什么要先把灰去掉？煮菜以前不洗锅是吗？这么蠢的问题，我才不想回答哎。想说灰在底下啊，上面继续叠啊。就没空间啊！你怎么有这么愚蠢的问题？怎么可以骂大家愚蠢呢？大家都不知道啊。我代表大家。哦，救命啊！不知道大家怎么想，反正 King 自己很喜欢烧木炭。每天这样晚上啊，木材燃烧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盯着木材看1个小时，比看电影还过瘾。而且我们家猫猫也很享受哦，它都会窝在那个火炉旁的这个沙发睡觉，很舒服，在那边烤火，或是盯着火炉，很 enjoy。然后就让它烧一下，先等它全部烧红以后再放木头。放的时候呢，就从比较小根的开始放，像这个就太大了，烧不起来。先从比较小根的，这里有小根的，先从这些小根开始放。等火很旺的时候，之后随便加都可以啦。了解。一开始要稍微等它一下。然后啊，还有一件事情跟大家分享，我们一开始也不知道，就是因为是烧木头嘛，毕竟它是会有很多的烟，它其实会积碳，就时间久了之后，这管子里面的内壁啊，它会积碳，它就不通风。没错，它的烟就通冒出来，冒来外面。要不要分享一次上次你的经验？哇，像火灾一样，我们就不知道为什么那个狂冒白烟出来，然后哇，我们很怕那个增烟器响，前后窗户所有门通通都打开，然后后来问了当地人才知道，原来定期要除这个积碳，就是这个东西。
类似像这样子的东西啊，是这个 stew remover， 就是积碳清洁的。那这个东西呢，他们是建议说每个月放一次啊。那放的方法其实蛮简单的，只是你烧到最后，不是会剩下很多烧红的碳，然后没什么火吗？对，就是那个时候丢一包进去。余烬的时候。对，然后重点是丢进去之后，你要把这边不是有一个气阀的开关吗？对，要把气流关到最小，就是要烧的慢一点，把它推进去，就让它放在里面烧就可以。了解。每一个月弄一次，我们之前就不知道，结果搞得家里快死了。对啊，那时候当地人说定期要放这个，然后烟囱要拍一拍，现在要放大木头喽。好，你看现在其实 Kindling 烧的蛮旺，差不多烧到这种程度，然后就可以呢开始加一些相对比较粗的木头。建议观众戴一下隔热手套啦，不要学 King 这样徒手，好危险哦。对，像会 King 烧到手。King 有练过铁砂掌，所以就没有这个问题。可以了，哇，酷哦，哈！好，接着就让它烧吧。我们家猫咪又在火炉前面舒服的烤火，火炉上面是一锅绿豆薏仁汤，我们测试看看这样可不可以煮成功。现在炖的是绿豆汤，绿豆薏仁。哦，绿豆薏仁。那我们炖2个小时有了吧？第1个小时它要1个小时才会滚，滚了之后再继续放到它软，尝尝看软了没？差不多了，那就可以放糖喽。给大家看看这个火，好温暖哦。很冷的冬季，有这个 fireplace， 超舒服的。是我儿子在 fireplace 上，我女儿在 fireplace 上煎的蛋，就少了培根哦。对，应该 cos 买一下培根。哇，很漂亮哎。啊，你有撒盐那些的哦？要不然那撒的毁啊。要不要淋一点点酱油？哎，不用了。很完美，感觉熟了耶，可以吃了吧？没有啊。巧巧，现在我在 fireplace 上面在炖香菇鸡汤。然后呢，我们家的猫咪，大家看看，我在这里享受火炉呢，好舒服哦。它就会找舒服的地方待着了啊。让大家瞧瞧香菇鸡汤。噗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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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慢给它炖。哇，赞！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。然后我有计时在10分钟，待会要放冬粉进去。好吃吗？弟弟尝尝看肉肉嫩不嫩？好看。很软，很软。好吃。妹妹呢？好吃。好吃哦。现在我们在柴炉上面炖越南牛肋条，里面我放了青葱、姜片、大蒜、胡椒，还有料理米酒、洋葱，来慢炖，那我是先在瓦斯炉上让它先煮滚，然后再放过来，就是用柴炉上面的余温，然后它慢慢的那边就会开始起泡，慢滚，然后也不会大滚，这样肉才会嫩。然后整个晚上就让它就这样慢炖个几个小时，它自然就会软喽。我家猫咪最喜欢坐在火炉旁的沙发上整理毛啦、睡觉啊。
因为这个位置是这个家里最温暖的位置，你看就在火炉的正旁边，超级会享受的猫咪，好舒服啊！想起来了，在火炉前面想起来了，弄了一个露营床，想要享受一下火炉前面睡觉是什么感觉？舒服。很舒服哦，一躺下去就爬不起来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今天本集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我们 Jessie and King 的频道，并打开通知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每一集精彩节目哦。那今天做个 ending， 我没有穿衣服。乱讲话。好了 ，King 就舒服的睡在火炉前了。他说他没有睡在火炉前的经验。我说人生苦短，想试就试试看吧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